然后当然要 Q 到迄个真功夫嘛，看一下。你看我这尾谁？台湾的代表，那个这个是振兴啊，新哥、副哥。OK， 来，咱来谢一下。Let's go。台中这个太平汉西夜市了哈。汉西夜市来。你看汉西夜市现在的盛况，你看。哎呀，这个你看。哇，真的是没法讲，这是平日哦，这是平日就这样了哦，平日这样了，所以这是台中真南真功夫特别来打卡一下哈、哦。这是平日而已。平日而已哦。那妹姐有没有什么感言讲两句？跟他高起来。刚好。OK， 那咱就来看一下。哇，厉害。OK， 各位朋友。我们现在是2023哦，3月份28号，也是平日哦。今天来到我们台中市很知名的哈，现在都是网红打卡的地方，尤其是这个来台湾旅游哈，必经之地，汉西夜市哦，很夯。来到这个汉西夜市，你看，现在目前真的是没话讲，平日哇。整个气势就是不一样啊，非常这个人声鼎沸哦。然后当然来到这边的时候呢，我们也是我们当地啊，先来访问到副哥了哈。副哥特别带我们来这个汉西夜市逛逛。当然副哥好，特别跟我们不客气哈，很感恩。然后跟我们讲一下汉西夜市。大概有什么比较推荐的美食这样？谢谢。到目前来看，其实每一摊都是有它的特色。对，我也是这样觉得。那我个人推荐有几家也是蛮不错的，像这个芭乐也是蛮不错嘛。你看这个像这个芭乐老板，你看老板在，这个是我们咱台湾芭乐啦，甘草芭乐，你看，真正是不会讲的，这种功夫啦，我们烤肉的哈，烤肉那个我看是原住民的哦。我那个原住民对，原住民的这个山上的猪叫山，我们这个感觉上有像我们台湾原住民的哦，比如说这个是竹筒饭啦，竹筒饭，忠于原味，这个因为那个原好像是跟我们台湾原住民有关系哦。对，这个一看好料，这个。这个下酒肯定要醉了，绝对醉了。对，马萨鲁。OK。那汉西夜市，请拍谁啊？刚刚因为录到一半，对新哥很不好意思哦，刚好那个没有电了。然后当然我们很关心，就是说汉西夜市，我们要推荐给我们马来西亚的朋友。那给我们推荐几个比较值得推荐的美食，好像你手上有提啊，这个我们来这里一定口渴的话，都会买这个九龙茶。九龙茶，它的招牌有两个，香港嘛，对，香港的。它有2种，你喜欢喝酸的就点冻柠茶，就是加柠檬这样子。没有。然后喜欢喝奶就喝丝袜奶茶。不是把丝袜。我是知道有喝到他们之前有喝到甘柠茶，是黄甘霖的妈妈吗？甘霖老母吗？甘霖老母，甘霖养哦。再来肚子饿去后面吃那个我们那个卖吃那边有一间卖牛肉卤的，很好吃啊。牛肉卤啊，他们的汤很浓。是台湾牛吗？好像是澳洲的。澳洲的。对，然后他那个服务生长得很漂亮。真的这是重点哦，好像重点呢。对。差不多还有一些玩的特别多啦，玩的都没有，就是一些娱乐的套圈圈啊，麻将都有，我们麻将都有。哇，真的是汉西夜市，今天就是特别，就是说有跳脱我们台湾观光夜市的那种感觉。比如说观光夜市，比如说逢甲啦，比如说这个中街啊，东海啊，什么的而是来嘞。香港九龙城，香港，这个是丝袜奶茶吗？丝袜奶茶是第2个嘛？
第二杯丝袜奶茶，来丝袜奶茶在哪？哦，丝袜奶茶啦，可以，这丝袜奶茶。那志兴，你买一杯来试看看。丝袜奶茶好 OK 吗？好喝了啊！好喝啦！哎，跟台中真的比起来，丝袜奶茶比较好了。这是很有名的，台中汉西很有名哦。对，白子也很喜欢喝。 OK，丝袜奶茶公主啊。